自我介绍了，我是你今天的耳朵检查医生。我是你朋友说你感觉最近耳朵有点不太对劲，想找我帮你看看吗？我今天还在休假呢，所以可能看起来长得不太像是医生。不过你也迟到了20分钟，就当扯平了。那我们可以开始了吧？我需要先了解一下你的基础情况。我知道你的名字，不用告诉我。耳朵不舒服，具体是怎么个不舒服法？经常性有耳鸣，两只耳朵都有吗？还有其他的吗？听力方面有下降吗？耳朵确实不太好用，没有什么别的意思。还有其他的不舒服都可以告诉我。最近有去爬山吗？一些海拔比较高的地方。明白了。那你这周有空去爬山吗？没事，我大致了解你的情况了，不过还得再给你做一些基础检查。不用担心，都是一些非常简单的测试，你可以把它当作闯关游戏。一个有5个关卡，加油哦！第一关，测耳温。我会拿耳温枪抵住你的耳朵，测量一下你耳朵里面的温度。你可以把头往这边偏一点，把你的耳朵露出来。正常，转过来吧。然后是这边耳朵，做得真棒。我看一下，都是正常的。接着我要帮你辅助诊断一下。辅助诊断就是用我的手去碰一碰你的耳朵，看看有没有什么外伤之类的。放心，我会消毒得很仔细的，我比你更害怕细菌。我的手可能有点冰，你不要被吓一跳。这边耳朵基本上没什么问题，也没有外伤。你之前耳朵有受过伤吗？没有，一切正常。另外一边，我这样按摩你的耳朵，你耳朵会痛吗？这边耳朵也没有什么大碍，所以排除了是受伤的可能性。接着是第2关，你刚刚说感觉最近一段时间听力有点下降，对吧？我们来做一下测试。我今天休假，一起被别的科室接走了，就
测试一下吧。我会把我的耳机给你戴上，然后我会增大或者是减小我跟你说话的音量，直到你觉得听不见为止。把头伸过来吧。OK， 现在能听得到我说话吗？那我再降低一点音量，这点我说话你应该真的听不清了。好漂亮，就是你之前一直在我同事那边看牙，我就注意到你了。上一回我同事说你是最后一次来，所以我鼓起勇气想要叫住你，要点些方式，但是你头也不回的走。我回到家可伤心了好几天呢。OK， 没说什么，只是一些测试听力的话。我现在来帮你把耳机摘下来吧。测试结果来看，听力嘛倒是正常的范围内，偶尔耳朵不好使也是正常的。至于你说的听力下降，可能是其他原因。我现在要分别对你的两只耳朵都做一下测试，听声辨位，知道吧？这就是我们第3关的闯关内容了。我这边有2个小木块，现在请你闭上眼睛，然后告诉我，我在你哪只耳朵旁边敲击小木块。眼睛闭上了吗？不能偷看哦。不对，这回对了。这回也答对了。完成的很不错嘛，是不是看来要给你上点难度了？好，告诉我声音的方向，先这边再这边。你少说了一个，重来。只有这边单侧，答对了。这一回呢？这边2下，这边有几下？不对，再来。这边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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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答对了。错误率其实还挺高的，但是可能是因为你单纯不喜欢这个声音，毕竟在小木块这个关卡你完成的很好。从目前来看，耳朵没有外伤，而且听力也正常。你之前说的耳鸣是偶尔性的还是经常性的？
偶尔，一般什么情况下会耳鸣？失眠，或者熬夜的第二天。明白了，别担心，不是什么大问题。还有2关，坚持住哦。第4关的内容是：你脸怎么这么红？你应该不介意我在第4关开始之前听一下你的心跳吧？啊，我这不是怕你除了耳朵以外有其他问题吗？要是有的话，也方便解决。这里是诊室啊。你方便把外套解一下吗？没什么，感觉你心跳挺有力的，就是有点快。一切正常。第4关的内容很简单，我需要在你耳朵里面滴一下药水，然后让你摇头晃脑一下，听一下是不是都是水的声音。开玩笑的，这是第1个药水，别紧张。耳朵凑过来。你先别动，我拿棉花给你擦一下。放轻松，别乱动。药水的颜色而已了，那么紧张干嘛？然后是这边，感觉耳道里面有点湿漉漉的，放轻松就好了，不会让那些水流到太里面的。没想到你胆子还挺大的嘛，我叫你别动，你就真的一动也不动了。好多人都觉得这个药水痒得受不了，扭来扭去的呢。那恭喜你，来到第5关了。你把头往这边侧一点。都算出来了，叮咛，好大一块呢。你再转过去一点，我要来到这边耳朵。这边的叮咛有好大一块，怎么样？你现在有没有觉得听我讲话都清晰了不少啊？耳朵没什么大问题。经过检查呢，没有外伤，听力也没有下降，
觉到下降，是因为你的左右两个耳朵都有非常大的一块钉钉堵住了。我刚刚用药水帮你软化，然后把它们给夹出来了。最近一段时间你应该不会感觉到听力有下降。耳鸣，对，你说到耳鸣问题，可能是你最近压力太大了，熬夜睡不好。最近是有什么烦心事吧？一般呢，通常熬夜或者是心理压力大、情绪不好的时候，偶尔会有耳鸣是很正常的情况。我这边呢，建议你多放松放松，多出去走走，转换一下心情。户外运动也是很不错的选择。所以，你这周末有空吗？我想邀请你跟我一起爬山。你不会要拒绝我第二次吧？第一次是什么时候？第一次，当你跟我一起去爬山那天，我再告诉你。顺便一提，今天不是你迟到了，是我早到了。